我从来没想过犀牛铁笼养鱼可以和恢复水生物种完美结合在一起。兄弟们，今天是恢复生产犀牛水生物种的第28个月。这里之前放了中华鳖、军鱼、多鳞鱼、西石斑、鹰口鳅等之前消失的物种。为了让这里更安全，还特意放了本地的娃鱼品种保护等级。大家是不是觉得这样就能避开电工安全的？我总觉得还差了点啥。后面的一个意外发现给了我更好的思路。老朋友应该还记得，我不是一直在犀牛里利用铁笼养洗澡鱼吗？我突然发现，养了洗澡鱼的这个水潭，相对于其他水潭，鱼越来越多了。后面路过的村民帮我分析了下，也许看到这里养了这么多洗澡鱼，电工怂了，不敢加班，鱼就自然而然多起来了。所以接下来我必须要把这种成熟的模式发扬光大，把这个模式复制到深山里面去。第一件事就是去市场上买一些廉价的鲤鱼，谈下来6块5一斤啊，说真的算是捡到便宜的，就是伤口太多了，还不知道能不能全部活下来。回家后最重要的事就是过水，让鲤鱼适应我们这里的低温水质环境。10天后，鲤鱼基本上已经没啥事了，自由自在的。今天把水池放干，把鱼做出来进行下一步。瞧，这过水10天后的鲤鱼伤口基本上都愈合了。接下来这是复制这个铁笼养鱼模式，首先把之前的不锈钢铁笼扛到深山里面。大家看一下，这铁笼进深山并没有那么容易啊，因为交通不便，运送铁笼变得极其麻烦，中途有好几个类似这样的障碍阻挡，一般人早就放弃了。好在奥德标附体的我继承了家族意志，只要人不倒就往死里干，最终到达了这个水潭。当然了，这些鲤鱼也是像这样子一桶一桶全靠人力拉上来的。鲤鱼到了这里也必须经过2个半小时的过水。首先我们用大鹅卵石阻断流水，搭建一个小水坑，然后把鱼倒进水里面，利用流动水过水。趁鲤鱼过水期间，我们把不锈钢铁笼放到合适的位置。过水2个半小时后，我一过来就发现了一条想顶水逃跑的鱼，看来它们已经很好的适应了这里的低温环境。接下来就还它们自由，让它们在这里过水几个月，洗掉身体里的脏东西，直至变得鲜美无腥。像这种廉价的鲤鱼，养3个月后，尤其临近过年，大把人抢着要，想想就很开心啊。一路颠簸上来，我现在还是很担心鲤鱼可能又受伤了。在这个低温山泉水里是特别容易触发水霉病的，到那个时候就全完蛋的。还是希望它们能挺过最危险的7天。搁谁也不想天天吃死鱼吧。还有很多朋友也许会担心洪水的问题，因为现在到了枯水期，发洪水的概率很小。为了预防万一啊，一端固定在头顶上的树藤上面，用铁丝拉住不锈钢铁笼。接下来希望这套保护水生物种的模式能顺利进展下去，到时候铁笼里的鱼顺利变成洗澡冷水鱼的，轻松卖个高价。水潭里的水生物种再也不担心电工加班，也会慢慢多起来，真是一举两得啊。前段时间我在这条溪流放了2次中华鳖种苗，用来恢复种群，然而突如其来的3螃蟹打破了我美好的鱼梦泽幻想。第2次放流选的都是大个头中华鳖，利用它们的体型力量优势，让自身战胜3螃蟹存活下来。可是我发现越往上游走就越不对劲，手掌大的3螃蟹简直多到离谱。今天还是抽空查看下第4条小溪放流的中华鳖咋样了。一过来就发现了当地村民在深山捉黑壳虾，每人都小半盆了。我好奇问了下有没有看到团鱼，他们说看到了，没有捉住，甚是欣慰啊。这不，上次网友们疑问的中华鳖的饵料问题，这黑壳虾不就是答案吗？因为我很清楚放流的位置，所以很容易碰到了中华鳖。看这些小的，我一过来就碰到了，这状态已经很好的适应了这里的环境。还有这些流水位置啊，不仔细看的话根本不知道这里也暗藏玄机。瞧，这身体颜色已经变成黄金色了。我们往上游走的时候，在小溪边发现了这种奇特的野果，形状有点怪，有伤口的话还会流出白色的汁液。懂的朋友可以科普下。我最关心的是可不可以吃。在这里我发现一只晒太阳的中华鳖啊，它躲得好快，躲到这个石缝里面去了，看到没有？哇，和螃蟹，哇，这螃蟹这么大一只，和螃蟹在一起啊！你看啊，看这个，又要干架了，这2只。很有活力啊，身上都没什么变化，很健康的这个样子，你看很凶哦，哇，这么凶。好了，我们放了它吧，不管了啊。像这种犀牛缸常见的原生枯木啊，这上游就蛮多的。刚好我发现了一根，大家瞧瞧，这个好不好看呢？这个造型还是蛮不错的。这3螃蟹有网友垂涎已久，我今天就为大家出了这口气，直接安排了。看样子他们还是非常喜欢新鲜的猪肉。接下来大家跟着我的第一视角一起钓螃蟹吧。又爬上来一只啊，它闻到上面猪肉的味道了。拖起来！说真的，这里3螃蟹太多太好钓了，半个小时就弄了一顿。这是我先替网友们做个香辣蟹，尝尝鲜。兄弟们看一下，离的大谱了，这是啥？你看，我这是切螃蟹，
旁边我说是啥东西啊？我把它捉起来看一下啊，丝蛙，一只小丝蛙来这里凑热闹，我们把它放了吧。哇，好香啊！兄弟们，好不好吃？你们说。这种大的带壳吃，这个肉就好吃啊！看这个大钳子，我把它咬碎让大家看一下，这壳有点硬哦。看，这个肉，这螃蟹壳喂鱼也是一种不错的享受啊。我仅仅只想恢复深山溪流的中华鳖种群，想不到金门山螃蟹横插一脚，这个困境就离谱了。兄弟们，今天是恢复溪流水生物种的第28个月。上次山螃蟹当着我的面把放流的小中华鳖苗捉住吃了，那画面我至今难忘。作为一个放流时长快2年半的小伙，我决定使出绝招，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。没办法，必须得使用超能力了。10元一只的大个头中华鳖种苗来了，瞧瞧这个头，光看样子就给了我十足的信心。过水方式还是那样子，先消毒，然后把它们放到户外小溪，用流动的山泉水过水10天。目前这种处理方式我觉得还是比较成熟的，不易死苗。瞧过水10天后的样子，活力多好，见面就开干。今天还是来第4条小溪放流，过来第一件事就是过水，毕竟爬山近2个小时，桶里水温早就上来了。这次的放流计划很简单，沿着上次放流的终点一直往上游走，只要发现大水潭，同时周围还有细沙的，类似这种地方就放中华鳖。大家看，我说的没错吧？这条溪流山螃蟹简直到了泛滥的地步。更可恨的是，他们此时的行为狠狠地刺痛了单身汪的神经。心善的我始终还是下不了手啊。刚刚说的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，道理很简单，就是体型力量压制对方。同样是上次那一幕，大家看看。这回中华鳖的表现如何呢？今天这中华鳖客场作战，完全拿捏住了山螃蟹，不服就干，猛的一批啊！现在我悬着的心算是放下来了，接下来可以安安心心放流了。哇，这溜得好快啊！这个水潭哇，全部是细沙，我们可以放几尾啊？兄弟们，这螃蟹不是一般的多，1只、2只啊，然后这边3只，螃蟹太多了，看样子只能用魔法打败魔法了。你强，我比你更强。这中华鳖这么大的个头，撂倒1、2只螃蟹应该是没什么问题的啊。你跑得好快啊！看这螃蟹啊，这真是离谱了！这螃蟹，你看我手啊，这螃蟹都有手这么大，这山螃蟹简直太多了。我现在都有点怕，你看这个对比一下啊，我这个甲鱼已经够大了，哪知道它这个越往上游走啊，这个山螃蟹越大。兄弟们看一下，这上游上去基本上都是这种蟹沙啊，这种细沙是特别适合中华鳖的。走啊！从上游冲下来很多这种野果，看起来好像无花果，我们把它拆开看一下啊，这应该是无花果吧？你看。我身后有个很深的水潭，哇，这环境好，在这里可以放个几尾中华鳖。好，我们一路向上游走了1公里多，中途发现了很多水潭，到处都是细沙，感觉这都是量身为中华鳖打造的生存环境。基本上每个水潭都放了2只、3只，现在也差不多快放完了。但这条溪流到底有多深啊？看样子只能下次再继续探索了。还是希望他们能熬过即将到来的冬季。